今年第一批景区商铺现在正式分配，按贡献排位，念到谁就过来拿钥匙。老顾啊，你要发财了！3号商铺宽敞位置好，人流量又大，干大排档稳赚不赔啊！等名单下来，你必须摆2桌酒席。是啊，老顾，分到商铺就能在景区做生意，赚钱轻松，不像我们只能天天下海捕鱼，又苦又累，还挣不到几个钱。太好了，终于不用为孙子学费发愁了。入口1号摊张桂英30年赶海工龄，卖赶海工具过了。2号摊李守义25年工龄，卖冰水饮料过了。老顾救了12个游客，3号摊肯定跑不了啊！今晚不醉不归啊！3号摊阿彪做大排档，3号摊是我的，今晚我大排档啤酒免费敞开喝。阿彪不是陈述远房外甥吗？前阵子还偷挖别人养殖区的花蛤，被通报了。以上就是第一批黄金摊的全部名单，念到名字的领红布条。散会。没念到的，等明年剩的边角礁石摊位。陈叔，我呢？我赶海40年，年年是村里先进。去年拼着命救了12个游客，凭啥3号摊没我的份儿？老顾啊，你觉悟高，组里研究过了，阿彪马上要结婚，没彩礼对象要跑，你就把名额先让给他，顾全大局嘛。顾全大局？他个偷东西被处分的混子，凭啥占我的名额？我原先的小棚子下个月就要拆了，修游客板道，你让我一家老小去哪儿？蹲礁石上喝海风吗？那是你自己的事儿，不服你去镇里告。西南角那个废弃木棚没人用，你愿意去就搬过去。老东西，你就偷着乐吧，那木棚紧挨着海，看日落还方便呢。哦对，旁边是公共厕所，你卖花蛤还能蹭味儿。哦对了，你要是早把你钓的那条3斤重的野生大黄鱼给我送来，我还能帮你说2句。现在啊，你就带着你老伴孙子去那破棚子里喝西北风吧。那破木棚漏雨漏风，修缮我自己贴钱，我不能白干。要我搬也行，咱们签正规承包合同。阿明，拿笔来。老顾，你疯了？那破地方鸟都不拉屎，签啥合同啊？哈哈哈哈，给他签，赶紧签完滚。叔，有没有躲雨的地方啊？刚刚赶海突然下暴雨，我们都焦透了。你个老东西敢跟我抢客人，我看你能活过3天不？阿彪，发什么疯？那么多游客看着呢，丢不游客干啥？丢不丢渔村的脸？行，我今天给叔面子，老东西你等着，我看你那破棚子能开几天。桂兰，别收拾家里了，去西南角木棚扫灰烧壶水，我带4个避雨的游客过去。走，棚子里暖和。你真要去那破地方？那地方离入口2里地，平时连个鬼影子都没有，游客哪能找得到？要不我跟组里再说说，给你换个近点的边角摊位。不用，那地方好，靠海流交汇点，赶海的人都爱往那儿去，游客也愿意去挖点好货。进来吧，地方小，凑合待。哟，这是咋了？淋成这样？遇着雨了，赶紧烧姜茶。拿干衣服给换换。叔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我们本来是来赶海的，没看天气预报，遇着这阵雨。刚才在入口问那个穿花衬衫的，他说没地方躲雨，要我们去他大排档点200块的套餐才能进去坐。我们没同意，差点就往景区外面跑了。他那是宰客呢，你们别信。等会儿雨停了，我给你们画张赶海图，哪块有花蛤，哪块有小螃蟹，我都标得清清楚楚。还有涨潮的时间，你们别往深了走，安全。我们上次来赶海，挖了2钟头，才挖了小半桶，全是空壳，还差点涨潮，困在礁石上，吓死了。先喝粥暖身子，早上刚挖的花蛤，鲜着呢，免费给你们加的。太鲜了！我们上次在景区门口吃的海鲜粥，30块钱一碗，只有俩小虾米还难吃。您这粥也太实在了。都是自己挖的，不值钱。等会儿我陪你们去赶海，免得你们进养殖区不让进，要罚款的。走，我跟你们一块儿去。第一次来那地方坑多，容易踩进软泥窝。我带你们走熟路，顺便教你们2招，能挖的好货多着呢。你们看啊，这种圆溜溜一踩就冒细皮泡的洞，下面全是肥花镐，耙子往底下搭10公分，顺着一搂就行，别用劲儿猛，把壳搂碎了就不好吃了。那种比细铅笔粗一点，周围干干净净的洞是竹村洞，撒半勺盐等2秒，它自己就往外钻，钻住头轻轻提，别拽断了。旁边那种洞大一点，周围堆着小泥球的是楼路虾洞，也用盐引。
我去，真的！我之前跟团来赶海，挖了2小时，连个蛏子壳都没见着。翻礁石的时候慢着点儿，别被海蛎子壳划破手。礁石缝里有蜡螺和猫眼螺，摸着带壳圆滚滚的就是。喂，你俩过来，这里面有货。哦，抓到好东西了！我要拍了发朋友圈，跟兄弟们炫耀。我回去就给我女朋友做海鲜粥，这料子比阿彪那25一碗的强100倍。我还有事先走了，注意安全，有啥问题再找我。你也是，那粥本来是留着给孙子晚上回来喝的，你倒好全给人家了。那姜茶还是我给你熬的治咳嗽的，你也全给人家了。人家大老远来咱们这儿玩，不能让人家受委屈。再说了，都是张嘴吃饭的事儿，咱亏点没啥。叔，这钱你拿着，姜茶、衣服、粥还有赶海图，太谢谢你了，我们都不知道怎么报答你。这使不得，就一顿便饭，几张废纸，要啥钱？你们玩得开心就行。叔你就拿着吧，我们都是本地赶海俱乐部的，群里有200多号人，平时每周都出来赶海，以前都找不到好地方，每次都被门口的大排档宰。今天遇着你真是太幸运了，回去我们就跟群里的人挨个说，都来你这儿歇脚，以后我们所有的活动都定在你这儿。对，我们还有朋友做线下探店的，到时候带一圈朋友过来给你捧场，肯定好多人来。哎呀，叔，我们下周带20个人过来，你提前给我们留位置啊。这钱拿着吧，以后这钱还多着呢。请问是老顾叔吗？我们是今天上午那4个人的朋友，他们说你这儿有赶海图，还能歇脚，我们特意过来看看，明天准备赶早潮。哎，快来，听好了，这地方偏，人家找过来都费劲儿，以后人多了找不到怎么办？他们找了快半个钟头，都没人知道这儿。你不说我差点忘了，我下午在废品站捡了块旧木板，红漆还有半罐，我写个指路牌，插在第2个岔路口上，那地方人多，赶海的、遛弯都看见，人家顺着路就能找过来。赶紧吃饭，都凉了，明天再插不行，天都黑透了。不行，明天早朝4点就有人来，找不到地方怎么办？我现在就去插，就插在第2个岔路口的大松树底下，显眼得很。哟，老东西动作挺快啊，还整上指路牌了。你那破棚子也配有人去？我警告过你，不准抢我的客人，你还敢插指路牌？阿彪，你干啥呢？人家老顾的指路牌，碍你啥事儿了？你咋这么横呢？关你屁事儿！再废话，我连你的小摊位也给你掀了。我看你还怎么拉客！我告诉你，只要有我阿彪在，你那破棚子别想有一个客人。这孩子真是被他舅惯坏了，太缺德了。老顾，你没事吧？要不我回去跟我家老头子说，我们明天帮你再做一块，插在隐蔽点的地方，他找不到。没事，婶儿，谢谢你。他拔得了1块，还能拔得了10块、100块，客人愿意来，他拦不住。大哥，请问老顾赶海歇脚点往哪儿走啊？我们群里的朋友昨天来的，说那儿有免费赶海图。什么老顾老陈的，那破木棚昨天刮风吹塌了，人早就跑了。你们要歇脚，就去前面3号摊的阿彪大盘档，环境好，还卖全新赶海工具。来来来，刚熬的海鲜粥25一碗，赶海工具10块钱一套，消费满50免费画赶海图。老板，你这粥25也太坑了吧！我们朋友昨天在老顾那儿喝的才5块，料比这多10倍。爱吃吃不吃滚！整个滩塘就我这儿有吃的，你们去哪儿找老顾？我告诉你们，他那破地方早被村里收了，你们去了也是白跑，别到时候踩进泥坑哭爹喊娘。别听他的，跟我走。老顾的歇脚角开得好好的，5块钱管饱，赶海图免费给，还给说涨潮时间。对，跟着大娘走没错。阿彪这就是在外地人。王婆子，你活腻歪了，敢抢我的客人，我看你是不想在这摆摊了。你敢动我一下试试？全滩潭的人都看着呢，你宰客还有理了？去年老顾救的12个游客里就有我外孙，你今天动我一根汗毛，我就让全渔村的人都来评评理。老不死的，你等着！走，跟我抄小路，近得很，10分钟就到。你们别听他胡咧咧，
老顾是咱们村最实在的人，干了40年赶海，哪块有好货门儿清。去年涨潮，困在礁石上的12个游客，全是他拉上来的。族里偏心，把本来该给他的3号滩抢给阿彪，把他发配到木棚。阿彪昨天还把他插的指路牌扔海里了，太过分了！怎么还有这种人？以后我们再也不来他这儿消费了，回去就跟群里的人说，都别去阿彪的大排档。叔，我们找过来可太不容易了。阿彪那边说你这儿塌了，不让我们来。没事儿，来了就好，先喝粥暖身子。等会儿退潮了，我带你们去挖花蛤的好地方。我在入口听见他们问你这地址，就顺道给带过来了。阿强那小子乱指路，坑了好几个游客了。谢谢，麻烦你了。谢啥？你上个月还帮我修好了坏了半年的渔网，这点小事算啥？一上午陆陆续续来了30多个游客，全是周边摆摊的渔民3、3两两带过来，有的是路过听见问地址主动带路，有的是特意在岔路口等着，看见找老顾的就指方向，没人要1分钱好处。叔，你这粥太实在了，还免费给讲安全知识，这钱你拿着买水喝。说好5块就5块，多的我不能要。你们玩的开心，注意安全就行。这钱给小娃买糖吃。阿彪在3号滩站了一上午，看着一波又一波的游客被渔民往老顾那边走，自己这边总共就来了2个不明真相的伪游客，赚了50块钱。这帮老不死的，胳膊肘往外拐，敢跟我对着干！我看他们是不想在滩涂摆摊了。彪哥，要不我们去小路堵着，看见带游客去老顾那儿的就骂，看他们还敢不敢带。你傻呀！那么多游客看着，你去堵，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丢人。等晚上没人了，咱们去把木棚周边的路都给挖了，我看他们怎么过去。行，彪哥，我晚上带俩兄弟去，把路挖得坑坑洼洼的，电动车都过不去，看他们怎么找。今天赚了280多呢，比之前在路边摆摊赚的多2倍。这都是谁插的？怎么没人跟我们说一声？刚捞的大螃蟹，38一斤，免费加工，好吃不贵。老板，螃蟹新鲜不？我闺女爱吃，要2斤，再给我们来3碗海鲜粥，绝对新鲜，刚从海里捞上来的，还活蹦乱跳呢。彪哥，真给他们上死的，万一吃坏了咋整？你懂个屁！死的便宜，这单能赚200，赶紧蒸。妈妈，这个螃蟹臭臭的。小朋友不识货，海蟹就这味儿，鲜。哎呦，肚子好疼！老板，你这螃蟹是不是坏的？我们仨吃完都上吐下泻的，我闺女都烧起来了。你别讹人啊！我这螃蟹都是活的，你们自己之前吃了不干净的东西，赖我头上。没出来玩就直说，别在这耍无赖。我刚才亲眼看见他从后厨的泡沫箱里拿死螃蟹，我还劝了一句，他骂我多管闲事儿。这家3口可太倒霉了。我昨天就在这儿吃了1碗粥，拉了1晚上肚子，25一碗全是米水，转身去老姑叔那儿5块钱的粥全是肥华哥，这店就是黑店。我是本地生活论坛的小编，今天专门过来探店赶海点，刚才的全过程我都拍下来了。你们这属于售卖变质食品，我现在就发帖子曝光，让全市的人都知道你们这儿宰客。你他妈敢拍，给我删了！不然我砸了你的相机！你敢动一下试试？光天化日还敢抢东西？我们都给你拍着呢。我现在就带孩子去卫生院。要是我闺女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没完！你之前说的那个老顾歇脚点在哪儿？我们现在过去。是这儿吗？是这儿吗？帖子里说的老顾歇脚点。对，你看门口摆的展海图，跟帖子里的一模一样。看着。叔，来8碗海鲜粥，再来2斤螃蟹帮忙蒸。叔，给我2张赶海图，第一次来不知哪儿安全。
老姑，我那边没生意，过来搭把手，我来帮你择菜。你这后厨缺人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大家先领赶海图啊！我给你们说哪块有花蛤，哪块有螃蟹，涨潮时间我都标在上面了，别往深了走啊！我去，这也太实在了，5块钱一碗全是花蛤和虾仁。我去，这也太实在了，5块钱一碗全是花蛤和虾仁，比阿彪那25的粥强100倍。我刚才路过阿彪的大菜档，一个人都没有，他站在门口骂街呢，说都是老顾抢他的生意，太好笑了，自己宰策还有脸怪别人。做生意凭良心，坑人赚的钱留不住，该是谁的就是谁的。老顾啊，你这儿有没有住宿的地方？我们10几个人周末过来展海，想住一晚上。镇里的酒店太贵了，你这要是能住，我们就住你这儿，给你钱。我这棚子后面还有个空屋，之前堆杂物的，我收拾一下，摆几张上下铺，15块钱一晚上，有热水。你们要是不嫌弃就住。不嫌弃不嫌弃，我们10几个人都住，你赶紧收拾，我们晚上还想让你给我们做海鲜宴呢。今天收了1300多，比我们之前在路边摆摊半个月赚的都多。多亏了张婶、李叔他们过来帮忙，不然咱们俩根本忙不过来。客气啥？我们早就看不惯阿彪那嚣张样了，他抢你的摊位，还堵游客的路，太缺德了。你这生意好了，我们也高兴，以后忙不过来就喊我们，随叫随到。老顾，你注意点，我刚才过来的时候，看见阿彪躲在后面的灌木丛里，攥着一把水果刀，盯着你家灶台看，脚边堆了好几个空啤酒瓶，估计没安好心。老东西，你敢断我的财路！我今天砸了你的破棚子，我看你还怎么做生意！阿彪，你疯了！你敢动一下试试？我们现在就报警！你敢动一下，我现在就报警，把你抓进去蹲10天半个月！这木棚是村里大家的资产，我就说了，现在要收回去改大排档分店。他占着集体地方做生意，属于侵占资产，赶紧滚！不然我今天连你一起收拾！你放屁！你自己卖死螃蟹宰客，把生意做黄了，还有脸来抢人家的地方？老顾叔凭本事做生意，童叟无欺，你要不要脸？就是，我昨天在老顾叔这儿待了1天，喝粥5块管饱，赶海图免费给，还提醒我们涨潮时间，比你这黑店强1万倍。我把你抢东西的样子拍下来了，现在就发，让全国网友都看看你们渔村有多霸道！睁大你的眼看清楚，白纸黑字，8年承包使用权，年租80，承包期间自负盈肥，村方无权干涉使用途径。签字盖章的是你舅陈叔，见证人是李守义、张桂英、王秀莲3个长辈，今天都在这儿，你要不要挨个问问？对，当时签合同我就在场，陈叔亲手盖的章，说这破棚子没人要，给老顾看闲置资产。现在人家收拾好了，能赚钱了，就成了要收回的集体资产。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当初分摊位，你们把老顾挤兑到这鸟不拉屎的地方，说他占了好位置浪费。现在人家做起来了，就明抢。组里做事就这么不讲信用，以后谁还敢信你们的话？别碰，碰坏了就是毁坏证据，你担得起吗？彪哥，要不咱先撤吧，闹大了咱们理亏呀。行，你厉害，你等着，我找我舅去，我就不信一张破合同还能压得过组里的决定。你干什么？这柱子本来就不结实，踹塌了砸到人怎么办？哼，砸死你才好！我看你这破棚子还能撑几天？叔，这柱子已经吃不住力了，今天晚上要是刮大风，肯定要塌。刚好我后备箱有2根备用的方缸，我给你换上，不收钱。上次你给我画的赶海图，我挖了满满3桶肥花蛤，这点小事不算啥。我们也帮忙，抬得动。还有电钻，我车上也有。吃这热面比啥报酬都强。今天可太险了，阿彪那孩子真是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。你说他会不会真的撺掇陈叔过来找事儿？真要把棚子收走，咱们一家去哪儿啊？怕啥？合同在手，走遍天下都有理。组里再横，也不能不讲理吧？真闹到镇里，也是咱们占理。全体村民注意！市气象局通知，未来3天有特大暴雨，涨潮比平时高半米。沿海滩涂的所有摊位、棚子该加固的加固，赶海的人千万别往深海走，注意安全。收到通知的互相转告一下。
这可咋办？明天还有10几个游客要过来住，还有20多个人订了明天的海鲜宴。要不我明天给他们退钱？万一涨潮把棚子淹了咋办？退啥钱？咱们这木棚建在高地上，比滩塘高2米多，涨潮涨不到这儿来。我现在就把周边的排水沟挖深点，把门口的路再平一平，游客来了照样能待。你明天多熬点姜茶，多准备点毛巾，万一有赶海的游客淋了雨，能暖暖身子。老顾，不好了！阿彪找他舅闹了一下午，陈叔放话了，说明天就带着组里的人过来收棚子，说你那合同是你私自改的，不算数。别挖了，都2点多了，排水沟够深了，进不了水。再去把后面堆的沙袋搬过来，堵在门口，万一潮水漫上来，挡一挡。救命啊！有人啊！救命啊！你慢点儿，涨潮了，危险！救命啊！救救我！我陷进去拔不出来了！我打救援队电话，他们最快也要20分钟到。来不及了，别去，那地方淤泥最厚，你进去也得陷住。去把我棚子后面堆的3块厚木板扛过来，再拿一捆粗绳子，快！啊！别乱动，越动陷得越深。老顾叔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抢你摊位，不该砸你棚子，你救救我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攥紧绳子，一个个往我这边挪，别碰没铺木板的地方。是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这不是昨天拿刀要砸棚子的那男着吗？老顾叔还去救他，换我才不管呢。就是他昨天还踹人家柱子，太不是东西了。老顾叔心太善了，善恶有报。要是老顾叔今天不救他，他今天就得喂鱼。没事了，人救回来了。下次涨潮别让他往深海跑，太危险。老顾大侄子在家不？张奶奶，您咋来了？快进来坐。大侄子，太谢谢你了！昨天你给我的那赶海图太准了，我去你说的那块地方挖了半桶肥花蛤，我儿子孙子都爱吃。我听别人说，昨天涨潮，我家阿彪困在礁石上，是你救的。小事儿，谁碰见了都得救。我家阿彪被他舅惯坏了，从小就横，不懂事儿。要是他之前找你麻烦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我昨天已经骂过他了，我跟他说，以后再敢找你麻烦，我就打断他的腿，不让他进家门。没事，奶奶，孩子年轻，犯点错正常，改了就好。你站那干啥？过来给你老顾叔道谢。昨天要不是你老顾叔，你现在早喂鱼了。以后你要是再敢找你老顾叔的麻烦，我就不认你这个孙子。这孩子估计是真知道错了。老顾，不好了！阿彪之前宰客的事被外地游客发去网上了，现在全网上都骂咱们滩滩是黑景点。这个周末的提前订票游客直接退了70%，我们的摊位都没人去了。大伙说要把阿彪赶出滩滩，以后不准他再进来做生意。这不是阿彪吗？咋归这儿了？不会是又来闹吧？昨天老顾叔刚救了他，他不会恩将仇报吧？我看不像，你看他拎的东西，像是来赔罪的。老顾叔，我错了，我混蛋！之前抢你3号摊，把你指路牌扔海里，踹你棚子的支撑柱，堵游客的路不让来找你，还卖死螃蟹宰客，全是我干的。这是我之前宰客赚的3200块，1分没花，都带来了。我记了个小本子，哪天坑了哪个游客，坑了多少钱，还有之前把指路牌坏的东西，全记在上面。我挨个退钱，挨个赔。起来，起来说话！大男人跪地上像啥话？那么多人看着呢。我不起，老顾叔，你不原谅我，我就不起。昨天涨潮要是没有你，我早就喂鱼了。我之前还那么对你，我不是人。我以后再也不敢跟你对着干了。你让我干啥都行，我给你免费看棚子，免费给你修灶台，啥活我都干。是你？你之前卖我死螃蟹，我还以为你死不悔改呢。哥，
对不住，这是你的医药费和饭钱，我全退给你，再给你赔200块营养费。你要是不解气，你打我2巴掌，我绝不还手。算了，看你态度挺诚恳的，以后别再干缺德事儿就行了。谁年轻没犯过错？你这孩子之前横得跟个小老虎似的，今天咋知道错了？早干啥去了？你要是早老老实实做生意，哪至于闹成这样？起来吧，知道错了就行，以后别干缺德事儿，好好做人，比啥都强。这柱子你扛回去，我这儿已经用方钢加固好了，不用换。鳗鱼干你拿回去给你奶奶吃，她年纪大了，爱吃这个。阿彪，你个小兔崽子，果然在这儿！你自己干的好事儿！你宰客的事儿发到网上去了，现在全网上都骂咱们贪图是黑景点儿。这个周末提前订票的游客直接退了70%，我昨天进了2000块的海鲜，全臭了。我昨天一天就卖了5双手套，之前周末一天能卖100多套，大伙儿的生意全被你搞黄了，你就是个祸害。我家10来个房间本来全订满了，现在就剩2个客人，下个月的定金全退了，我房租都交不起了。我们刚才找组里商量过了，以后不准你再进贪图做生意，你赶紧收拾东西滚蛋，别在这祸害我们。老顾，你别帮他说话，这次谁求情都没用，他把咱们整个贪图的名声都搞臭了，不把他赶走，咱们所有人都得喝西北风。王老彪，大伙儿先冷静，听我说两句。把阿彪赶出去容易，但赶他走了，网上的骂名就能消，游客就能回来，咱们的海鲜就能卖出去，民宿就能住满人。不能，那你说咋办？总不能就这么算了吧？他把咱们的名声都搞臭了。我有个办法，既能挽回名声，还能让咱们的生意比之前好2倍。咱们凑一起搞个贪图诚信联盟，所有在贪图做生意的摊主全签协议，不准给游客乱指路骗消费，赶海图免费发，涨潮时间挨个提醒，谁违反这3条，直接逐出贪图，永远不准进来做生意。这办法好啊！之前就是没人管，才出了阿彪这档子事儿。老顾牵头，大伙儿信得过。那谁来管？总不能大伙儿轮流来，谁都不好意思管自己家亲戚吧？让他当秩序员，专门管投诉，查缺斤少两，给游客指路，每月从联盟的公共经费里给他开工资。要是干得好，年底还有奖金。啥？他当秩序员？他自己之前就是宰客的，他能管好谁？哼，说不定还会徇私，给他舅家的摊位开后门。就是他之前还堵游客的路，让游客去他的大排档。他当秩序员，我们不放心。不行不行，换谁都行，他不行。各位叔伯婶子，我知道我之前不是人，大伙儿不信我是应该的。我今天把话撂在这儿，以后我当这个秩序员，第一个查的就是我舅的摊位，第二个查我家亲戚的摊位。要是我敢徇私，敢收好处，敢放任何一个违规的摊主一马，我自己主动滚出摊堂，这辈子再也不踏进摊堂一步。我要是说半句假话，天打五雷轰。哥，你要是有空，以后每周过来玩，帮我们监督。要是发现有任何一个贪刀客，你直接找我，我当场给你赔10倍的钱。行，我信你一次。我是本地赶海俱乐部的群主，群里有500多号人。要是你们真的搞诚信经营，不宰客，我以后每周都组织群里的人过来赶海，给你们带客源。我是本地生活号的小编，之前阿彪宰客的帖子是我发的。要是你们真的搞诚信联盟，我愿意免费给你们发3条置顶帖子澄清，帮你们证明，还可以给你们做一期探店视频，全免费。就冲老顾叔这份实在劲儿，大伙儿要是同意，现在就签字按手印儿，下午就把诚信经营的牌子挂到入口最显眼的地方。要是不同意，我也不勉强，我自己的歇脚点先挂。以后我这边的客人我自己管。我同意，老顾牵头，阿彪当秩序员，我信，只要能把生意拉回来，啥规矩我都守。我也同意，我卖赶海工具的，绝对不抬价，公平交易。我也是。我那民宿以后价格明码标价，绝对不临时涨价。真的不宰快，海鲜真的跟集市一个价，真的。要是有摊主宰客，你找我，当场赔你10倍的钱。我就是之前宰客的老板，现在戴罪立功，专门管这事儿。哎，美女帅哥，来看一下赶海图啊，免费的。
姐，你等一下，我找你好久了。姐，你别跑，我不是要坑你。去年8月15，你在我那儿买了3斤螃蟹，我给你装的死的，还缺了8两秤，坑了你320块。我找你好几个月了，这是退你的钱，鳗鱼干是赔礼的。你真改了？真改了。你扫这个，以后再来玩，任何问题直接扫，我10分钟之内到现场处理，处理不好你直接骂我，我绝不含糊。这管理够实在的，之前宰客的老板当投诉官员，绝对没人敢宰客了。接下来的2月，阿彪真说到做到，每天天不亮就守在入口，免费给游客发赶海图，提醒涨潮时间。看见腿脚不便的老人，主动帮着拎桶带路。谁家摊位被投诉，他10分钟之内就到现场。有次他就陈叔的海鲜摊给游客多算了50块钱，被当场指出来。阿彪刚好巡逻路过，二话不说把多收的钱塞给游客，他就给人鞠躬道歉，当场罚了200块，贴在公告栏，说亲旧违规也一样罚。大伙这下彻底服了。卖海鲜的刘哥之前最反对阿彪当秩序员，现在逢人就夸，这孩子真改了。上次我摊位的公平秤坏了，我自己都没发现，他第一个过来提醒我，还帮我扛去镇里修，1分钱都没要。是啊，上次有个游客赶海崴了脚，是阿彪背着人跑了2里地送到卫生院，还垫了医药费，连名字都没留。之前游客过来都要问3遍会不会宰库，现在看见阿彪在门口站着，直接就往里面走，放心的很。这天下午，2个穿便装的人拎着赶海桶进来，假装成普通游客，挨个摊位问价，买了2斤螃蟹，称完刚好2斤，分毫不差。又去喝了老顾的海鲜粥，5块钱一碗，全是肥花蛤。临走还免费领了赶海图。阿彪拉着他们讲了20分钟赶海注意事项。2个人刚要走，就看到旁边的摊主跟游客吵起来了。你这鱿鱼是冻了好几天的，你跟我说是刚捞的新鲜的，20块钱1斤，你这不是骗人吗？我这就是新鲜的，你爱买不买，没钱就别吃海鲜。张叔，你这鱿鱼是上周冻的，你跟游客是新鲜的，违反联盟规矩，按规定罚2块钱，停摊3天整改。要是再犯，直接逐出摊图。我们是本地市民俗旅游协会的评委，这次是来暗访评年度10佳诚信赶海打卡点的。你们这个诚信联盟搞得确实好，全过程我们都拍下来了，回去就给你们评10佳。这都是我们老顾叔牵头搞的，要夸就夸他。本地的生活号、短视频平台全发了宣传视频，不到几周，游客量直接翻了3倍，入口天天挤得水泄不通。开民宿的王姐房间订到了下个月。卖赶海具的张桂英一天能卖200双手套，所有摊主的收入都翻了1倍还多。年底的时候，大伙凑在一起吃开年饭，就在老顾的木棚门口支了3口大锅，炖的全是刚捞的海鲜，热气腾腾的。几10个摊主和老渔民做的满满当当，还有不少常来的熟客也凑过来吃，热闹得很。老顾，当初大伙都觉得你被发配到这破木棚，这辈子翻不了身，你咋把这没人要的地方做成全滩涂的金字招牌的？没啥诀窍，就这8个字儿：你对游客实在，游客就愿意来；你骗游客1次，人家这辈子都不会再来，还会告诉身边的人别来。做生意跟赶海一样，不能急着捞，得守着规矩，该退潮的时候退潮，该涨潮的时候涨潮。昧良心的钱赚了也留不住。阿彪，之前我违规，你罚我还不服，现在我生意比之前好2倍，这是给你的奖金，谢谢你。要是没有你管着，我说不定还在干宰客的事儿，早把生意做黄了。叔，我哪能要你的钱？这都是我该干的。你以后好好做生意，比啥都强。看啥呢？这么入神。我在想，当初他们赶到这破木棚的时候，谁能想到，这地方现在成了全滩涂最热闹的地方。是啊，当初所有人都觉得那破棚子是没人要的垃圾，可人心实诚，讲良心，就算是垃圾地也能种出金疙瘩来。大家往这边走，赶海图免费领，涨潮还有1个小时，别往深了走啊！全滩涂的人都知道，那个之前吊儿郎当的混小子，现在成了全滩涂最受欢迎的人。而那8个字的木牌就立在木棚门口，风吹雨淋，永远亮得晃眼，照着整个滩涂的路，也照着所有人的良心。